气待祖先。有雷锋好礼，好几位，地主开始，一碗。祭祖之后的家宴是这个大家庭难得的相聚。今年的家宴由张九龄第43世孙张细民和他的儿子张海兴掌厨。大多数家族同胞都外出谋生，而这父子则选择留在老家经营农家院，方便照看祠堂。张大哥告诉我，我要找的每位神助公长在一个我没想到的地方。在什么树上？在树上？树上能有什么东西？那是很重要的地方。很重要的。什么东西啊？大哥，您在铲什么呀？这是？沙壶。沙壶是什么东西？是石壶。啊，石壶。